了下来。大黑被狼咬伤了，小花赶紧去帮大黑包扎。男人说烧火的干牛粪快用完了，小花说外面有很多，但不敢出去拿。男人问小花家里有猎枪吗？小花说枪也在外面的铁柜子里。说完把钥匙扔给了男人，就在外面那个翻倒的车柜子里。男人赶紧起身去看，放枪的柜子已经被吹倒了。男人说他叫老王，他安慰小花不要害怕。说完，老王拿起小花的肉吃了起来。你个逼！你最好让他老实点，不然我就把他杀了。其实外面的狼也是来躲避暴风雪的。老王吃饱喝足，去他的包里拿出了一个面具戴了起来。他来到小花身边的时候，小花直接被老王的面具吓尿了。老王拿起菜刀打算出去拿外面的猎枪，老王害怕的慢慢的走了出来。他来到柜子这里，但柜子的门被压到了下面，老王直接用力的去抬柜子，好不容易抬起来了一点，